你不唱我唱了，给我个音量呢，大家给我个音量。别累，别累了。您要能唱两句可以。谢谢老师一杰。在这里首先祝大家国庆快乐，很高兴能够和那个旧金山的朋友们、欢聚的朋友们一起欢聚国庆节，是个难得的机会。这样的话，我最后唱一下那个《我的太阳》的高潮的地方，好吧？好，大家热烈欢迎，掌声。非常感谢啊，这个十一节不是说我们在台上我们能够体会他，但是呢，希望大家有机会去听他唱歌，但是不是在今天晚上，好吗？他的歌声已经让我们这个中秋节这个国庆已经过得很完美了，让我们掌声再次谢谢他。